有人说，就是关于刚才有人说健康的问题有没有？就是用设备会相对来不健康一点哦。那其实我要跟你说，杯子和设备啊，它哪个更健康呢？就从某一方面来说吧，设备可能会健康一点吧。就是有一些人是他完全不会控制自己的力道去单机打游戏的，他手上有很多茧子，他不会控制力道，所以他很容易在过度的大力的情况下让自己受伤。而且有一部分人他大力，他手上还有茧子啊、起皮什么什么什么的，就还可能会直接把它刮伤，就有一定的几率会伤害到自己。所以呢，如果只是在这一点上考虑的话，那设备它的材质总体是很柔软的没有，所以呢，它反正模拟了环境，所以在一定程度上，它减少了大力不当的摩擦，所以对于这部分很大力的人来说，它会相对安全一些，就是这样的没有。但设备也有很多潜在的问题的没有，比方说有些人清洁不到位啊，就很多男生他用完不清洁，那他就容易感染长泡、流脓、流血等等发炎的症状的没有。而且再加上设备的花样很多，对不对？有些是带电的，那如果选择不当的话，有些人选择带电的，那肯定是不太行的，是不是？但是不管是手还是设备，其实大家只要在正常合理的释放压力，正常合理的就是都是健康的，就是这样的没有，知道吧？但是啊，就是说在某些方面比起设备的话，手的接触可以更好的促进你的就是运动神经的发展，而且也可以更好的满足你自己的单机需求，更好的控制嘛，这对你的身心健康都是有好处的。总之我就是这么跟你说吧，不管是什么方式它不会影响发育，所以不管是什么方式啊，就是你过度频繁的这个行为都有几率会对你的身体和心理造成一定的影响的。比如像我说的很多很大力把它划破了，然后什么脱皮呀，什么流脓啊，什么长泡啊，特别痛啊，什么发炎啊，什么前列腺啊，还有一些人他就是很频繁，所以他记忆力低下啊，男性阳痿早泄等等的疾病啊，或者疲劳啊，注意力不集中啊等等的疾病，就是你频繁就会有这些问题。所以不管是哪一种啊，不管你是用手还是用设备，都一定要做好个人卫生，然后不要太频繁，就是防止感染发炎等等问题发生啊。还有一部分宝宝会对正常的就是生理需求，他会比较过度的焦虑啊、内疚啊、羞耻感，这样的话也很容易会造成心理的疾病，会给自己的心理健康造成不好的影响。就是有些人他就很内疚，过度的内疚，然后他就可能就有精神上的一种沟通障碍，所以要正确的去看待这个行为，不需要去过度的焦虑。然后所以说用手和用设备它其实都是健康的，大家想轻松一点啊或者怎么样啊就买设备，那像我说的手比较大力可能会把自己折掉的，那这个肯定是设备更好啊，所以就好了。然后自己动手能力强那就不买呗，就自己勤洗手，做好干净的卫生啊。重要的不在于你用什么，而是在于你不要过度频繁，就是合理适度的才是最健康的。你不管是什么方式都要注意个人清洁卫生才是最重要的。那就像你一直不洗手，那你还是会生病啊。那你用过设备，不管是自动的手动的，你用过之后你都完全不管它发耐发霉，然后之后再继续用，那你还是会生病啊。那就是这样子的。还有说划破，有时候确实有，我说的是一些人他手劲很大，他会把自己划破，但是我也给你解释了，设备它的材质比较柔软，它反增了环境和柔软度，所以它在一定程度上减少了就是很大力的那些人不当的就是一些很不适当的摩擦，所以它会相对来说比较安全一点，懂了吗？就是这样的，没有其他就不说了。